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新地图啊，这个地图呢叫做油田一块地。你看我的基地被这个香饽饽的油田给包围了，对吧？你看满屏幕的香饽饽的油田。那么这么多油田呢，赶快先出26人，对吧？先把这个油田呢给它占了。哎，但是他们也要抢我的油田，这我阻止不了，对吧？这一盘呢里面只有4个人了，离我比较远也打不到他，对吧？那只能占油田。但是我发现这个油田都挨在一起的，我等一下把它打包，打包了以后呢估计会全部包我，这个油田全部挨在一起。然后我的矿场好了以后呢，我就不要放，对吧？如果你放出来，等一下油田爆了，就把自己的矿场炸了。你看紫色，紫色把矿场放出来了，对吧？等一下他的矿场被炸了以后呢，他又要重新造个矿场，这样他的重工就没我快的。然后橙黄色也出了个矿场，看到没有？我们这矿场等一下放，等这个淡蓝色也再出个矿场。但是这个淡蓝色呢，被油田迷惑的双眼，他造了3个兵营出6人，抢我的油田，我受不了了，赶快打爆他。哎，打爆了以后全部炸掉了，你看到没有？炸掉了以后呢，我再把矿场甩出来，这样的话呢，我的发展呢就是最快的了，对吧？我就可以直接造重工了。他们要重新造矿场，然后我们造重工就准备先造一点兵了，先造点兵，先打淡蓝色。这个淡蓝色开局出了3个兵营抢我的油田，你看他造6人造疯了，对吧？被油田迷惑的双眼还在出6人，我的动员兵都打过来，哎，这个6人一声惨叫，死得老惨了，对吧？然后直接打掉兵营，开始打基地。哎呦，可是这里怎么有一条狗？当时有一条狗没发现，对吧？然后赶快把他的狗先给他整死。哎呦，这一条狗咬死了我好多6人。然后我们重工一出来，赶快出坦克打他们的牛，不要让他们踩我的矿，对吧？然后走过来打兵营，先把淡蓝色带走啊，因为我已经得罪他了，你不整掉他呀，等一下他招了很多兵会过来打我，对吧？然后我的兵呢打基地比较慢，赶快用坦克过来打掉他的基地，先把他带走啊。这个时候呢，紫色跟橙黄色终于把重工造出来了，对吧？但是我有坦克呀，你现在出坦克，我有4个。然后他想来偷我的重工，赶快用坦克拦截，然后大兵按 S， 哎，大兵整死他的防空车。这个时候呢，就要果断出手了，不能等了。等一下他们两个人联手，我有可能会守不住，对吧？那个淡蓝色被整死了，还要拔下线，你看他拔线了。然后这个紫色只有2个坦克，牛车也被我打掉了，现在我们有3个牛踩中间的矿，把动员兵派过来扛下伤害，然后赶快点掉他的重工。哎，打掉重工，点掉他的坦克，他想去推我，看到没有？想去推我不用管，然后那边又想来推我，对吧？在家里放个地堡，牛车打2枪，地堡打2枪，哎，守住重工，然后就把紫色带走了啊，紫色应该就没了，他两个偷也没时间去偷了，对吧？去偷的话我直接拆他建筑他就没了啊。然后就剩一个橙猫猫了，你看到没有？橙猫猫很慌，赶快过来把他的牛车打掉。所以说开局抢那个油田的时候啊，矿场不要放出来，对吧？放出来被炸掉了，你重新造矿场，你重工慢了，你肯定就发展不赢，而且抢中间的矿他也抢不到，你坦克出的慢肯定抢不到中间的矿啊。然后再把橙黄色直接带走。好，再给大家带来一局每人一小快递啊，这个有矿的小快递，对吧？最近这个小快递呢发的比较少啊，因为前一段时间呢很多粉丝说这个地图看多了，然后我们就过一段时间再发啊。这一把呢打的也比较精彩啊，这一把我们随机到个小盟军，对吧？但是我发现旁边的小黄基地打开的比较慢，对吧？我们赶快甩一个地堡过来守住他的兵营，他想占我的油田，我再甩两个地堡先打他的兵营啊，他守住慢了一点，兵营被打掉那么他就完了，对吧？他就造不了地堡了，没有兵营造不了地堡。然后派一个六人过来，不要先占油田啊，先投基地让他收起来，他要造兵营。哎，你不收我就把基地摸走，摸走了以后移动一下再卖掉，就容易卖出工程师来啊。这个也不是100%，只能说移动一下卖基地，卖出六人的几率的要高一点，这样我们就占到了2个油田，对吧？然后看看场上的局面，场上好像很多苏军啊，下面的小绿是盟军，其他的都是苏军。我发现那个淡蓝色好像是个萌新宝宝，对吧？对付萌新宝宝我一向很温柔，赶快造一个头过来，先把他的油田拿掉，他这个油田还是白色的都没有占，你看到没有？直接拐过来先偷掉他的油田，然后在他家里甩地堡，防止他反偷回去。一个地堡肯定是不够的，对吧？一定要多甩几个，哎，甩两个，然后先打掉兵营，不要让他造地堡，
准备再甩一个地堡，来一个吉祥三宝，对吧？三个地堡守住这个油田，他就抢不回去了。然后地堡打掉电厂，再打他的基地，哎，把他基地打掉啊。然后看到那个紫色，这一把来玩的比较好的就是这个紫色，紫色再打小绿，对吧？你看到没有？这个旁边还有一个陈猫猫离我比较近，所以说我们准备整他。他的重工呢放在我家门口，我直接把地堡甩过来，哎，当然是带走了，把地堡甩过来打他的重工，然后设个路径准备偷他的油田。你看我在打他的重工，他就会受不了，就会冲到我家里来，对吧？我们赶快在门口摆两个地堡，哎，点他一枪，然后往后面说躲到地堡后面，哎，继续点他一枪，然后再甩一个地堡，看到没有？两个地堡格挡，没血的就修一下。现在他的坦克冒烟了，只有三个坦克了。我们先在家里造个矿场啊，现在有四个牛采矿了，两个油田，四个牛，对吧？然后再甩一个地堡，坦克走到上面来，躲到地堡后面，打他的重工，把他吸引出来，吸引出来就可以吃掉他的坦克了，看到没有？别看我是小飞熊，我们地堡格挡了一下伤害，他就打不赢，然后边打边修。现在我想偷他的油田，但是他油田边上有狗，对吧？先用坦克压掉他的狗，然后防空车拐过来，准备放六人偷油田。可以了，自爆的手法非常熟练，对吧？直接把我的六人给炸死了。然后看看场上的局面啊，场上还有三家，那么还有三家，还有三个苏军大汉，对吧？三个都是苏军。那么一般这种情况呢，还有三家，我们都是要打三家的，对不对？先修理一下，不着急。我们现在有三个油田，四个牛。粉色呢有两个牛，对吧？这个紫色呢就玩得挺好，紫色有四个牛啊，紫色的坦克也挺多。你看他把邻居带走了两片矿区，对吧？但是他离我比较远，我不太好整他。要打的话呢，一定要先把这个中间的粉色带走啊，这个粉色挡住了我的路，对吧？其他人也不好打，所以说一定要先把他带走。你看粉色的坦克也挺多的呀。那么怎么打他呢？强行往里面冲肯定不行，所以说我们造一个光灵坦克就行了，用光灵坦克射他，远程攻击，打了他他就会受不了，往我家里冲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在光灵门口摆个地堡，光灵往后面说，他想打光灵，光灵说到后面来，坦克躲到后面，看到没有？远程攻击，然后他想打我，哎，这样你冲进来你就亏了，所以说谁进攻谁吃亏，对吧？我一个光灵就搞得他受不了，然后拐过来放六人，准备偷他的油田，把他油田摸走，然后坦克再冲进来压掉六人，打掉兵营，这样粉色就守不住了啊！他这个什么操作？直接把他坦克全部吃完，对吧？他要强行冲进来的话，一定要造点动员兵啊，没有动员兵格挡伤害，我两个地堡他就吃亏了。现在这个紫色坦克挺多的，小红呢造了一个高科技，对吧？但是看小红这个建造摆位啊，感觉呢没有这个紫色会玩啊，感觉这个紫色要会玩一点，我们就要小心他，对吧？你看紫色也出高科技了，他想造基洛夫，对吧？我们赶快造个光灵，再造个光灵，跟刚才打粉色一样，把他吸引出来。然后这个小红呢开始用导弹船炸我了，你看中间不能待到啊，待到中间就被他的导弹船炸了，只能先躲到上面来，然后出一个光灵，对吧？用光灵坦克来戳他，赶快打掉他的重工，不然他的基洛夫就要出来了。这个下面在抢我的油田，油田给他了，完了，基洛夫出来了，基洛夫出来了，我现在没有防空，对吧？赶快造防空，然后他的坦克掩护基洛夫进来，我们的坦克只能往后面缩，然后退掉地堡造防空炮。完了，这个基洛夫进来有可能挡不住了，他的坦克也要往里面冲，然后我们的坦克只能先缩到后面来，先守住基洛夫。哎，守住基洛夫啊，两个防空不够，加一个防空炮，然后他要炸重工，重工卖掉，卖掉重工，四个防空，然后再把基地收起来，四个防空车加一个防空炮，先把基洛夫守住，对吧？但是我的重工没了，重工没了出不了坦克，赶快打开基地造个重工了，不然坦克没有优势，有可能守不住这个紫色。先修一下，把坦克修理一下。这个小红呢，他想把我下面的油田抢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小红不用管他，我感觉小红有一点萌萌哒的，萌萌哒的样子，所以说先看住这个紫色。但是紫色呢，出了个基洛夫没整下我，他又在水里面出了一个船厂，你看到没有？他想造导弹船，这不行，赶快造船厂了。再造一个防空炮，防止他出导弹船，用防空可以抵挡一下。然后在这个水里面出个船长，对吧？赶快造海豚，他估计在造那个导弹船了。他导弹船造的一半，但是他导弹船造的慢，没有我这个海豚造的快，对吧？然后这个下面呢，有可能也会炸我，在下面放一个防空炮，然后海豚一出来，赶快拆船长。
这个海豚呢、啊、拆船厂特别快的。这个下面导弹船在炸我，看到没有？导弹船炸我的话，我们就用飞行兵加防空守一下。这个导弹船出来了，导弹船出来了，赶快用海豚攻击导弹船，他炸我的电厂，完了，没有电了，没有电了，赶快补个电厂。他这个导弹船也活不了了，我直接把他打沉，对吧？打沉了以后呢，他不甘心，他又在中间甩了一个船厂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再出个导弹船，那我就没得玩了呀！赶快把光临派过来，戳他的船厂，打他的船厂。他一看我打船厂，他就冲过来，对吧？冲过来掐住头，哎，掐住头，你就不敢过来，然后把他船厂干掉，一定要干掉这个船厂啊！然后他就想往我家里冲，看到没有？往我家里冲，我坦克回防。我们这个坦克呢比他多一点点，哎，这样你就守不住了，然后戳他的重工，对吧？小心小红啊，如果小红打我的基地呢，我们就把基地拖走就行了，哎，就这样戳他，然后他冲过来，对吧？冲过来掐住头，哎，掐住头你就比较亏，打不赢以后，然后他就想跑，想跑我们追出来升了三个三星，然后左右摇摆直接带走，看到没有？先带走这个紫色，因为紫色会晚一点。我在家里放了一个黑幕，黑起来了，对吧？然后躲在家里来。现在只剩下一个小红了，小红只有六七个坦克了，我估计呢他守不住啊。这个小红有一点萌萌哒，对吧？然后我们就把光临坦克败过来，飞行兵呢没什么用，他有海螺。当时呢我就想造一个航空母舰啊，我想用航空母舰打他。我准备在这个水里面呢出一个船厂，对吧？出一个船厂，然后在这里出航空母舰炸他的油田。但是这个人呢一看我在这里甩了一个船厂啊，他那个导弹船呢就要炸我那个船厂了，你看到没有？我这个船厂呢，但是这个时候卡钱了，你看没钱，导弹船出不来，航空母舰出不来，干脆还是用坦克上啊。哎，我这坦克比你多，对吧？坦克直接冲进来，还有一个光临，然后把他导弹船打掉，打掉以后用光临戳他，对吧？这样小红就守不住了啊，直接一杆子捅进来，直接带走他。看到小红开局造这么多大头兵，我就感觉是个萌萌哒，因为很多萌萌哒呢特别喜欢造大头兵，对吧？其实这个大头兵啊又贵，大头兵比较贵，没有动员兵好。大头兵呢你造太多了，你这就没钱了，对吧？这样他就守不住了，光临升了三星，再把他的船厂打掉，这样小红就受不了了，直接投降。